它是一种蔬菜吗？它又多汁，又是橙色。它是一种蔬菜吗？不是，橙子是一种水果。它又脆，又红。它是一种蔬菜吗？不是，苹果是一种水果。它又大又红，它是一种蔬菜吗？不是，西瓜是一种水果。它又多毛，又是粉色。它是一种蔬菜吗？不是，桃子是一种水果。它们又小又红，它们是一种蔬菜吗？不是，草莓是一种水果。它们又长又黄，它们是一种蔬菜吗？不是，香蕉是一种水果。它们又小又紫，它们是一种蔬菜吗？不是，葡萄是一种水果。它们又细又绿，它们是一种蔬菜吗？是的，黄瓜是一种蔬菜。Little Fox